等等，救不活了，刚送进来，还没撑到上手术台。徐主任，之前救的那个消防员呢？啊，他已经送去病房了。
呀，这哪个护士这么不懂事儿？怎么把床都挨一块儿去了？这也不是我不懂事儿啊，这俩病人都需要休息，这个时候就得好好休息，可不能谈情说爱。